2004年上大一，日本留学生老鼠人的一天都吃了什么？跟我一起来看吧。Hello， 大家，现在是6点03分。为什么要这么早起床呢？因为要早起丢垃圾。终于丢完回来了，可以美美睡个回笼觉哟。起床之后就品尝一下我们之前包的饺子吧。不愧是蛋挞厨，第一次包饺子就能包得如此之美味，相信下次一定能包得更好吃。每一个饺子里面都包了好几颗玉米和虾仁，为了吃，我们也是可以妆都不化去上课。还看呢，再看都要迟到了。一个闪现，直接闪现到我们放学喽。跟我一起出门吧，这么冷的天，这个小孩真抗冻。现在我们已经到达新宿喽，这个人多的像在涩谷一样。在等红绿灯的时候看到了这几个广告，果然我还是欣赏不来。偶遇了一家饭团店，我在研究它有哪些口味。这个红绿灯等了很久都没变绿，我刚想给大家看看我穿的跟伞一样，它就绿了。依旧是老流程，来这个医院复查一下。这个医院离地铁站108000里，每次我都要观察这个大钟表好一会儿。步入动漫世界，有人知道是哪个动漫吗？民以食为天，我找这家餐厅找了很久，终于在这个地下通道找到了。经过一系列的弯弯绕绕之后，发现竟然是一个地下美食街。这家店算是很有特色的柚子味拉面了，店家还非常贴心，在门口放了很多把椅子，可以坐着等。所有的选项我们都点他推荐了，再额外点一颗半熟玉子。终于可以坐下了，但是刚坐下1分钟就让我进店了。我发现日本很多餐厅真的很有特色，他把厨房建在中间，让客人围着坐。批评你一下，这个立牌可没擦干净哟。我的面已经上来啦，我今天是吃蘸面哟。这个面一上来，不得不说卖相是很好看了。但是定睛一看，怎么这么多葱？不仅有葱丝，还有葱花，全部大面挑走。我选的辣度是第4，说是觉醒般的辣度。每次我们吃饭前的流程一定是先来小冰水开胃，里面还有这么大一块的红烧五花肉。这个面说是手工揉面山椒面，但是单吃的话，只有一股香油的味道在。不过蘸上这个蘸料真的很好吃，有种在吃火锅凉面的感觉。这一口给粉丝小宝们先吃。蘸料是冰冰凉凉的柚子味，还带着红油，是肉你就进嘴里，是姜你就拱出去。我一看你就不老实，果然是姜。我真的觉得不管是哪一家拉面店里的半熟玉子都很好吃。这个红烧五花肉不愧是推荐菜单，吃到嘴巴里还带着微微的甜味，里面还会沁出肉的汁水来。原本还觉得柚子味的拉面很猎奇呢，没想到今天一吃，一口接一口，根本停不下来。并且这家店也是众多明星的同款拉面店哟。这颗半熟玉子又把谁给征服了我不说，这块肉真的很好吃，我都想再加一块了。每一颗半熟玉子都做得跟琥珀一样，到底是怎么做到的？也是不出意料的全部光盘了。吃完之后发现有这么多的扭蛋机，各种各样什么都有，我还以为是眼影盘呢，没想到是娃娃。拆开的扭蛋外壳不想要的就可以在这里回收。日本的电梯一般都是靠左站，右边会留出一条道来，回家前去便利店里随便买一提纸，反正都不好用。这个布丁真的巨好吃。又逛到了唐吉诃德，我看这个挂饰很可爱，全部都是仿真实物的那种。我刚想拿起一个看看，突然被这个价格吓了一跳。再往上面一看更过分，这家唐吉诃德还有一个专门的打折区呢。对，没错，一回家之后我就开始剪视频和配音了。还以为我睡着了吗？其实并没有，大家要相信光哟。关注我，拜拜大家，我们下期见。